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孙雨萍，现在就读台湾大学土木系4年级。然后我是一个很喜欢运动的人。然后我原本大一的时候读的是农艺系，然后一直到大二才转到土木系。那大一的时候我就是参加系篮，然后那个时候系篮有一个比赛，然后在比赛的时候就是担任中锋的时候，一不小心就受伤，然后就是膝盖就出了一点毛病，然后在后来的一个就是小车祸当中，就是造成了膝盖就是有点严重的伤害。那个时候我的十字韧带断裂，然后加上半月板也破裂了，然后所以就经历了一段不短的拐杖时光。然后在那段时光，对吧？在受伤那个过程期间，还有就是开刀的一些经历。然后开刀那时候，就是我印象最深刻的一件事是，我妈还就是从高雄远道而来台北，就是专程来照顾我。而且那个时候是母亲节，所以有这个受伤的经验之后，我就是会对于一些公共场所的无障碍设施的设置会比较注意，然后就也对那个就是障碍人士身体障碍人士，就是有更深刻的体悟。然后就是也很感谢我爸妈，就是这样不辞辛劳的照顾我。然后就是这是我的一个小小的分享经验。